Jack Wu 财商世界，让您学习理财，成就人生。Jack Wu 财商世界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 Jack Wu， 今天要来分享交易机器人。我先解释一下为什么用交易机器人，因为交易机器人帮我有效的降低风险。这个机器人是我在2026 3月14号开启的，可以看得到那个时候黄金已经在高点，价格来到每盎司5019，但是它前一波的 K 线刚从更高的点位跌下来，所以我的预测是在这一波的震荡行情里面应该会反弹上去。结果这几个月黄金的行情不断下跌，最低跌到3900多。我的做法是在黄金每降低200点左右，我会稍微补仓，从一开始的仓位$300，一路补到最后的进场点4078，总仓位来到了$580，总共补了$280。160天透过机器人自动下单，5152次，总共套利2439次。随着仓位变大，一次的套利大概$0.3，总共累积了$556的网格套利。原本5019做多，现在行情4609，应该是赔钱才对。透过低点补仓跟网格交易套利，不但没有赔钱，还获利$222，30%左右。一、有效的降低我判断行情的风险。二、每次的套利真实的交易，都可以看到现金收益里面不断的会有交易的返佣收获。怎么复制这个交易模式呢？我现在 Play 商店或者是 App Store 下载 GATE.io 交易所，推荐码输入 JackWatt， 您就可以获得直客交易手续费最高返佣。搜寻交易机器人，在交易机器人广场里面找寻机器人代号4897007，这个机器人是针对黄金低点做多，进场点位越低越安全。如果开50倍杠杆，投资金额跟保证金比例最低要保持1:5以上，40倍杠杆的话，最低就是要保持1:4。依照市场行情增加保证金，确保交易安全。Jack Wu 生态币 App 商店下载 Gate 交易所，输入推荐码 JackWatt， 搜寻栏搜寻 Jack Wu， 找到 Alpha 代币，点选闪电交易即可购买$100以上，邀请进群。